每年农历春节前后气温骤降，使得捐血意愿降低，造成捐血中心缺血严重。今天台北护卫福人社在淡水水队派出所前就出动了4部的捐血车，举办捐血活动，还提供了摸彩奖品，吸引大家来做公益。每年的农历春节前后气温骤降，使得捐血意愿降低，造成捐血中心严重缺血。为了能够及时筹备充足的血源，今天台北护卫福伦社在淡水水队派出所前方出动了4部捐血车辆来举办捐血活动。社长表示，日前血库闹出血荒，为了鼓励民众挽袖捐血，特别寄出摸彩奖品，吸引大家来做公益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北护卫福伦社2018-2019年度社长蔡辉文。最近的血荒，血袋都袋数都非常的不足。那由于这样的一个关系呢，我们就来办理这个捐血的活动。它不只是有这些丰富的奖项赠品之外呢，我们还办理了抽奖的活动。也希望来捐血的各位民众呢，能够得到大奖。社长说，日前根据血液基金会上个月指出，台北市血库存已经创20年来最低纪录。为了避免各地持续缺血，福伦社更积极邀请大家来捐血。除了捐血民众可以有白米的赠品之外，而适逢年节期间，还有抽红包的小活动，非常的有趣应景。我们有电力无线电的那种吸尘器，吸力永不减退的。还有扫地机等等之类的奖项，其实是非常的丰富。去年的话呢，我们是996袋，那当然今年希望能突破1000袋以上。现场福伦社成员更高举了血不够的牌子，让大家可以了解到现在血库相当缺血，也希望大家可以来捐出爱心。而另外，今天福伦社的目标是1000袋的血袋，期盼在大家的努力之下，可以突破去年的数量，也为血库尽一份心力。记者许端义带去采访报道。